海王啊，海贼王啊。哥哥在玩啊！海贼王的衣服呢？看，一会儿我们再去。好啊。对吧？到了。快笑这样。哇，一波。教我。等一下，我不跟你玩了，你自己一个人玩。我来了，我来坐火车。好啊。不，这里还不啊！等一下再玩好不好？玩很久。妈妈要去哪？去游乐场，就分。等一下，妈妈让你去玩。大家，我们刚刚。来，我们一起看音乐。烟火还有无人机，还有音乐剧。然后下面好多海，然后中间那里有彩色灯光。哪里？那边？在那里。对。过年了，哎，小猪佩奇。过年了，我要把它丢了。看太阳羊。太阳羊哎。你看那个好像太阳羊，不是它绵羊羊，还是它猪羊羊？啊？我以为猪哎。你姓朱，所以就是猪羊。那猪下来才是羊，你们两个会下来猪羊羊。那阿公也是羊啊。阿公跟出嫁也都是羊，羊猪，羊屁，猪羊，猪屁，猪羊羊。猪羊屁，哇！你看他脸，哇，他还笑笑，哇！他就是傻逼，一斗全傻，一辈子的傻，人家也把你打死。一辈子的傻，这个还有一个月费，会痛哎，让我摔下去。哎，谁啊？老太婆，我猜都是傻。老太婆是谁啊？哦，蓝森。这是谁啊？唐先生。你说的唐先生。哥哥，你说唐先生吗？于衍生。他的名叫聂医生。那医生啊？那你刚才说那个医生。哪是？他们只会放他们毛。那如果医生，那如果医生，来了，来了，哦，猪，美人鱼，对啊，美人鱼还有美女，还有灯牌，对啊，还有灯牌，哇！这个灯光是不是小朋友在玩的？小朋友放出来家还在转。对啊，下一个，他没有对。对啊，然后他就知道，他又看图片第几个，然后按。说按，然后他就用
超恐怖，哥哥生日，然后不要玩，我生日会在学校给你一个蓝的雨伞，很大哎，我给你个嘴里，好，6月12，一个月不骗人，一个月骗人，版本的衣服，1个礼拜，3个礼拜，骗人就是狗嘴，谁是大笨脆？今天我给你买衣服，要吗？你看，我还飞呢。对啊，它还飞起来，它个10老六这样的。可闭嘴了。那人家也真的乱。我好贪肥啊！太少。海贼王。航海王啊，海贼王。那个是冒险的人还会看到美女给他爱心擦掉，他不会爱美女了。我给他爱心擦掉了，因为他爱我们这些人。我去，我猜。我还要给你救上来哦。那我自己会上来啊，直接爬上来，摔下去，躺在那边哭，都很悲惨。这个应该是那个，对，我答对，就算我猜，然后有帽子，然后是个小小的人，对，那里还有2个，那个是，哇！拍手啊，很好看，就拍手，照片拍好的。到7月30日，还有我。当你跳，你笑不笑？笑嘛，笑得要打屁股，不要哭。底下它太阳不要打夕阳。哎，你看天上好多的星星，有5星、2星，我天王星。5星、海星。哎，你怎么说土星呀？土星它会骂你的，它可是神明放出来的土星。哇，那个女生好漂亮。还有摩天轮，对啊，对啊，刚刚那个男生是阿嘴巴就是汽油。我告诉你，刚汽油啊，不是我告诉你的，刚才那个男生大嘴巴，他喜欢那个美女，因为有摩天轮，因为这个美女太漂亮，所以想要等那边爬样子。不用柴火烧你。你还要不要看完？有啊。这个看完就好。那个超级大的，然后很强壮。他大胖子。那个因为我看完就回家了。大胖子啊。先玩螃蟹手，我们先玩星星，还有螃蟹手，而且他还是大胖子。走吧，男人，我不跟你玩了，我要走了。他就是，哎。